白噪音为什么可以帮助入眠？白噪音之所以能帮助人入睡，主要是因为它通过掩盖环境干扰、稳定感官输入、调节神经系统等机制，为大脑创造了一个更适合放松和睡眠的生理与心理环境。以下是具体原因的拆解。一、掩盖碎片化噪音，减少大脑对干扰的警觉。环境中的噪音，如邻居说话、汽车鸣笛、空调异响，往往是不规律、不可预测的碎片化噪音。这类噪音会持续激活大脑的听觉皮层和杏仁核，负责处理威胁和警觉的区域，让大脑不断扫描潜在危险，难以进入放松状态。而白噪音是频率均匀分布的连续声音，类似收音机无信号时的沙沙声、风扇转动声，它的能量覆盖了人类听觉的主要范围，约20 Hz、20 kHz。当白噪音存在时，环境中的突发噪音会被淹没在均匀的背景音中，大脑无法清晰识别这些碎片化的干扰，从而减少了对潜在威胁的警觉反应，更容易放松。二、稳定感官输入，避免感官剥夺或过度刺激的矛盾。人在清醒时，感官会不断接收外界变化的信息，如光线、声音、触觉，而睡眠需要感官输入从多变转向稳定。如果环境过于安静，感官输入过少，大脑反而可能因感官剥夺产生焦虑或注意力游移，比如更容易听到细微的杂音。如果环境噪音杂乱，感官输入过多且混乱，大脑会因处理不过来而保持兴奋。白噪音提供了温和且持续的感官背景，它既不会像安静那样引发不安，也不会像杂乱噪音那样刺激神经，而是让感官处于一种适度填充但无压力的状态，帮助大脑从清醒的警觉模式切换到睡眠的准备模式。三、促进神经系统放松，降低唤醒水平。从生理角度看，白噪音能通过以下方式降低身体的唤醒水平及紧张度，抑制大脑的定向反应。当听到陌生突发声音时，大脑会自动启动定向反应，关注声音来源，判断是否有危险。白噪音的均匀性让大脑无需频繁启动这一反应，节省了认知资源，使副交感神经负责放松更占主导。调节脑电波。部分研究发现，白噪音可能促进大脑产生更多波清醒放松状态或波浅睡眠初期，同时减少波清醒专注状态，帮助身体进入更放松的神经状态，缓解焦虑。对于有声音敏感或睡前焦虑的人，白噪音的可预测性能提供一种心理上的掌控感，知道背景音会持续存在，减少对未知的担忧，间接降低皮质醇、压力激素水平。四、模拟子宫环境的包裹感，尤其对儿童。胎儿在子宫内并非处于绝对安静的环境，而是听着母亲的心跳、血液流动、肠胃蠕动等持续的低频噪音，类似白噪音。出生后，婴儿对这种熟悉的声音背景有天然的依赖，白噪音能模拟子宫内的听觉环境，带来安全感，减少婴儿的惊跳反射、莫罗反射，从而帮助入睡或维持睡眠。这也是很多婴儿白噪音产品有效的原因。注意，白噪音并非万能，需合理使用，音量不宜过大，建议控制在50分贝以下。类似轻声说话的音量过大会损伤听力或反而刺激神经，并非适合所有人。少数人可能对白噪音敏感，如觉得烦躁或长期依赖后可能降低对环境噪音的适应能力。本质是辅助工具，它解决的是环境干扰问题。若失眠源于心理压力、疾病等深层原因，仍需结合其他方法，如认知行为疗法。综上，白噪音的核心作用是通过均匀覆盖、稳定感官、降低警觉，为大脑和身体创造一个低压力、可预测的睡眠过渡环境，从而帮助人们更快入睡或提升睡眠质量。